住美国有件事让人压力很大，就是买车。你想用公共运输吗？除非你住美国屈指可数的几个大城市，否则公共运输真的不实用。今天我们就用真实案例加上实际工具，帮你避开买车大坑。欢迎来到 Embark Channel， 我是移民与留学顾问 Lisa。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在美国生活几乎避不开的问题，那就是买车。你可能已经听过一句话，在美国没有人用 MSRP 买车，但问题来了，那到底是多少才算合理的价钱呢？还有，买二手车真的会比较省吗？还是更烧钱？今天我们就分享跟买车有关的资讯。首先，我们先来聊聊是要买新车还是买二手车。美国生活费高，很多人都想说买个中古车开就好了，尤其是如果你只在那里打算居住2-3年的话。我分享2个案例来呈现你应该考虑的观点。我们曾经认识2位留学生到美国读研究所，第一位花了18000买了全新的 Toyota Corolla， 当年来的第2位留学生花了5000元买了8年的 Ford Taurus。 这2位2年后拿到硕士学位后就回台湾，所以就把车给卖了。第一位花18000买了全新的 Toyota 的那位同学，他的车才2年新，里数也不高，将他的车用15550卖了。第2位花了5000买中古 Ford 的那位同学，在买车成本上省了13000，是个不小的数字。当时买的时候已经是8年的中古车，他拥有的期间出了一些问题，维修车的问题花了他大约3000块钱，维修时花费的时间以及造成的困扰，我们今天就不谈了。要卖车的时候，车已经10年了，不好卖，所以以2500成交。这位同学在车上2年的总花费可以说是买车的5000加上维修的3000，那最后有拿2500回来，总共是5500元。但是第一位同学的总花费是买车的18000减掉他卖掉的15500，那我们加上他在这2年内花了大约200块的保养费，他的总花费才2700。咦，为什么会这样？买新车反而花比较少钱呢？因为这2点。第一，卖车时他的二手市场如何？我们第2位同学的情况是，他卖车时因为车龄跟品牌的耐用及可靠程度导致折旧很多。第2点，拥有期间的维修费用。二手车的风险就是你无法掌握维修费。如果你不懂车，不会修理，卖车的人也不会告诉你哪里有问题，所以你可能会不知道原因，一直在修车，支出很多花费。买新车的好处就是前几年只有保养费加上保固，几乎不会有维修上的支出，所以我建议只要经济能力许可，买新车。所以买车时要买新车还是中古车，选哪个厂商与哪个型号，都该考虑到这2个观点：二手市场与拥有期间的维修费用。好，我们终于进入到了你需要知道的买车资讯了。我们刚刚有提到车子的二手市场，车龄几年、里程多少、值多少钱，其实都是有数据可循的。Kelley Blue Book 与 Edmunds 都可以根据车的厂牌型号、车龄、里程提供市场行情。买二手车的朋友一定要用这些资源来判断你在考虑的二手车价钱是否合理。即使你想买新车，我也建议你用这些资源来了解你想买的车的折旧，会有差哦。不信你去比较5年的 Toyota 跟5年的 Jeep， 除非你会把车开到不能开为止，否则买新车时也该考虑到你卖车时它会值多少钱。如果你考虑买新车的话，你需要知道这些网络资源。 Nada Guide 现在叫 JD Powers 了，还有 TrueCar。银行跟保险公司都会根据 Nada Guide 评估车子的价值，所以尤其如果你想要贷款买车子的话， Nada Guide 是一个很好的参考的 source。TrueCar 应该就是卖家最不希望你去的网站，
因为它会提供车子在你那一个城市的实际的成交价。谈价时就是一个很强的谈价武器。这些连结我都会放在影片的描述区，只要你的 IP 地址是在美国，都可以直接查。但 IP 地址不在美国的话，有些网站是进不去的。讲完了查车价的资源，再来要来讲买车时如何降低买到柠檬车的风险。首先，试驾。在美国买车，除了看车子的内外装以及基本功能之外，都还可以试开哦。不是开试乘车，是让你直接试开你想买的那一部车。你可以同一款车试开个几部，然后买你最满意的那一部。如果你要买二手车但不懂车，比较有保障的是跟车商买 Certified Pre-Owned Car， 这些是经过 dealer 的整理， dealer 愿意提供1年保固的车辆。当然跟 dealer 买二手车，车价会比跟私人车主买贵，毕竟 dealer 要赚钱。第二个避雷措施就是验车，你可以跟车主要求将车开去给你信任的修车技师检查，当然这费用是要你支付。请你信任的修车技师评估车况，告诉你他发现有哪些是需要修理的项目，好让你决定是要买还是不买。要买的话，用验车结果去跟车主谈价钱。当然验车的前提是车主同意，还有你有信任的修车技师。第三个避雷措施就是上 Carfax.com 取得这部车的车故历史。每部车都有它独特的号码，叫做 VIN。 在 Carfax.com 上输入车的 VIN， 就可以取得它的 Carfax History Report。 重大的车损或是维修都会出现在这个 History Report 里面，小的车损不一定会出现，但至少这会让你知道这一部车是否有过大的维修或车祸。美国有许多人说他不会买新车，因为新车一开出车行就贬值。会这样讲的人通常都懂车，会修车，而且家中也有其他的车辆，所以当他的中古车出现问题时，他可以查出问题在哪里，或许能够自己修。最重要的，他家中有其他的车辆可以代步。如果你没这些条件， Murphy's Law 会教你，车子会在你最重要的一天坏给你看。总结一下，如果经济能力许可，我建议买新车，除非你很懂车，而且可以自己维修。二，不管你买新车还是旧车，美国都有第三方的数据可以参考，让你知道市场行情，你可以用它们当你谈价钱的武器。三，买二手车的话要降低风险，验车与 Carfax History Report 是一定要的，别买到一部不但在你需要时出状况，还是个花钱的无底洞。你是否有修车或者是车出状况的故事可以分享呢？欢迎留言，请订阅我的频道，给个赞，我们下回见。